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来到圆桌启事。近日呢，中国大陆有一个武统大片，叫做《澎湖海战》啊。顾名思义，它就是讲这个清朝施琅攻打台湾的故事。但这么一个符合主旋律的电影啊，它的上映却一拖再拖。本来是在今年的这个春节档上映，后来被推到今年的7月份，然后7月份再次推迟，到现在都没有上映。那所以我们今天请到了唐青和张天亮张教授和大家聊这个话题。两位是怎么看这个事儿？觉得它为什么会推迟呢？这个我觉得可能是跟习近平对台湾的就是未来的计划不太一样。再一个呢，我觉得习近平可能不太喜欢这个施琅这个人。为啥不喜欢施琅？因为施琅本身是一个叛将，就是他原来是郑成功的手下嘛，后来跟郑成功搞掰了之后的话，他就叛逃到了清朝，然后就献上了这个要干掉台湾的这么一个计划。习近平最近几年一直在清洗军队嘛，所以他可能对这种叛将深恶痛绝。再一个，我觉得习近平可能也有一个比较强烈的民族主义情节，因为毕竟这是清这个去打败了，等于是一个异族嘛，满族打败了这个汉人的这样一个政权。因为郑成功呢，其实郑成功这个人蛮奇怪的，他父亲是一个投降清朝的一个商人，他的母亲呢其实是个日本人，然后但是他呢就非常这个好像对大明非常忠诚了，奉永历正朔，就是南明永历皇帝的正朔。所以可能在习近平看来的话，这就是一个异族战胜了汉人，这可能他不太喜欢。我觉得这可能不只是习近平，而是就中国大陆过去几年这个民族主义情绪是非常非常高昂的。对，然后放在这个满清的这个背景里，其实大家带入的是是这个明朝，因为明朝是这个汉人的政权，然后是中华正朔，对，然后你清朝是外族入侵，而且当时还有什么扬州十日，还有一些很不好的事情，嘉定三屠，对。所以说，其实在这个很多有中华史观或者是这个民族情绪的人里面，他们是支持明朝的。然后明朝呢，我们知道这个南明是郑成功支持的这个政权，所以郑成功他又代表着这个中华正朔躲到了台湾。所以你就会联想到谁？现在的这个中华民国也是。这个对不对？中国这个继清朝之后的这个中国正朔，然后后来是因为当然各方面原因了，又说不完了，然后跑到了台湾。然后现在你说你现在你要拍这个大片打台湾，澎湖打台湾，对不对？那你到底是清朝的角色，你还是明朝的角色？你如果是清朝的角色，那你不就是成了外族吗？对。但其实它是符合的，因为共产党它其实就是外族入侵。是。对，因为这个我觉得确实是因为网络上已经有一些讨论，就是说这个中共它这个民族主义这把火烧到了自己，就是清朝，因为清朝人家把清朝类比着中共，但你很强大，但是你是外族的。像孙中山他搞革命就是这个驱逐鞑虏，光复中华嘛，就是这个。那么现在很多反共那个意思也是，就是说这个共产党是外来的，马克思主义是外来的嘛。那么驱逐这个驱逐鞑虏，这个光复我中华的正统，所以中共是非常怕这种民族主义呢，这个火呢烧到自己，所以我觉得这也是一个很重要的原因。当然，我觉得张教授这个很有见地，就是习近平现在是非常担心，就是一打台湾，这个军队就这个像施琅一样的哈，就不知道他投到哪一边去了，那他这个政权会非常不稳定，这都是。所以中共现在是小心翼翼的，就是他这个政权是非常不稳定，任何风吹草动，他都要扼杀在萌芽这个状态之中。对，是这样一个状态。郑成功其实当时还是这个把占据台湾的荷兰人给赶走的。对，然后对又奉那个永历正朔，因为那个永历是南明的这个年号嘛。我其实看那个这个就是这个时事的时候，让我想起来当时清朝刚刚进入中国的时候。那当时这个有一个江南的才子叫庄廷龙嘛，就是写了一套明史。一般来说，中国的这个修史的话，都是大部分是官方去找那些儒生啊，就是比如说你这个科举考试得了状元什么之类的，然后送到翰林院。就有一批人的话是专门在翰林院去整理这个历史的。当时庄廷龙的话是一个富商的儿子，然后对那个史学是特别的痴迷啊，所以他当时就写这个明史的时候呢，因为明朝已经灭亡了嘛，所以他就把明朝的这个历史给写了之后，其实那明史案当时这个清朝杀了好多江南的士子，是因为庄廷龙当时写的时候，在纪年的时候，因为从1644年，这个满清入主北京以后，就应该奉满清的正朔，就是你应该用顺治
或康熙这种年号才可以，清朝的年号。对，他当时用的年号是永历，就凭这一点的话，这就属于谋反。所以这个郑成功的话，在南明的话奉永历年号。当然，其实郑成功有一个蛮有意思的事儿啊，郑成功后来刚到了这个台湾之后，就第2年就死了。死了之后的话呢，就发生了非常惨烈的宫廷斗争，就是当时是就是他的儿子就是叫克臧，郑克臧，还有一个叫郑克爽。郑克爽的话，可能在《鹿鼎记》里边，大家看金庸小说都比较熟悉这个人。对，然后结果那个郑克臧当他们的领袖之后呢，他们就就是当时一个冯锡范呢，还有那个董太后啊，他们就发动了一场宫廷政变，说这个郑克臧呢不是郑成功的亲儿子。于是的话就立郑克爽，然后立郑克爽之后呢，朝廷里边的话就大臣就分成好几派，这个就跟现在台湾的这种就是不同的政党的那个分裂就很像，你知道吗？对。然后呢，再有一个就是说，当时实际上到了康熙武统台湾的时候，本来他们这些南明的人，他们也有一种就是情节要就是驱逐鞑虏，恢复中华吧，就像刚才唐青讲的这个，那。结果呢，经过了几年之后，他们的原来的军队的战斗力也不行了，然后呢，再加上内部的权力的斗争，然后他们也觉得在这儿过日子也挺好，也不用再去这个恢复中华了。所以这个跟台湾现在的党争，然后台湾现在觉得也不再想这个再恢复什么中华民国那个大中华民国，这个形式差不多。所以这个我觉得你要是看它的话，也会有一种影射的这个意味，有点意思。但是关键点是，习近平。是更像康熙还是更像崇祯呢？这个是关键。康熙在历史上是一个评价非常高的一个皇帝，对，是，就是他这个从小就是这个秦鳌拜，就是他的故事可能说都说不完。他8岁登基嘛，然后14岁秦鳌拜，然后后来就是平3藩之乱，然后这个3次亲征蒙古噶尔丹叛乱，然后什么就收复漠北，就是他的武功赫赫，康熙是扩大疆土，对，习近平和康熙肯定是没法比，对，没法比，对。其实那个当时西藏也是他在西藏设那个驻藏大臣。是。您刚才说到有一点，其实我想接着讨论，就是说，是不是代表着习近平对台湾的政策发生变化？因为。你这部影片《澎湖海战》，它是一个武统台湾的一个主旋律。武统台湾本身就是一个非常激进的一个手段，但是我们知道，现在中共现在这个政局已经高层内斗到这种程度，似乎武统台湾至少在短期内是不太现实的。我看到今天看到一个数据说，习近平上将阵亡率85%，就是他已经就是他的那个中央军委里头只剩下习近平跟刘振立、张胜民，对，张正民对。那么张正民他都不是，他是文官系统上来的，所以真正如果要指挥打仗，中间就断层，中央军委就没有人在指挥打仗的没有了。对，所以现在这个，而且加上这个张幼霞这个案子哈，习近平反正是也有很多风声说习近平搞不定，各种传闻都有，所以这个里头的角力还没有结束呢。所以呢，整个这样一个就是他这个军队。在高层上是没有指挥对台作战的能力的，加上美国和美日这些联盟等等这些对台湾的这些保护啊等等这些东西，所以我觉得呢，确实武统台湾呢，你把大家这个情绪掀起来了，然后你习近平你不去干，那老百姓这个民族主义的火就把习近平给轰下台，你完成不了使命，你窝囊无能啊。对，我记得那个有一个这个李毅，就那个就是那个教授，他那个当时委内瑞拉就是美国抓委内瑞拉马杜罗嘛，对，大口破骂，说你这个中共，你说这个你中共你怎么不抓赖清德？你说的那么好，你怎么什么都不干？你说委内瑞拉离美国这么远，台湾离这个福建就180公里啊，你这都不干啊？把这个习近平就共产党破口大骂一顿，他有的时候他会这种情绪，你宣扬起来会反噬自己。对，我觉得习近平。现在的对台湾的政策有一个非常大的变化，就是当年邓小平是讲一国两制嘛，其实习近平你会发现他近几年来再也不提一国两制了。就以前他在讲到香港的问题的时候讲到一国两制，他现在通过香港国安法之后，基本来说是一国一制。对台湾的话也不再提一国两制了。现在昨天我看到一个学者叫什么名字我突然间忘了，就是他讲现在对台湾的政策叫做不统而统。我不知道你看到过这个相关的说法，就是说他想通过这个两岸深度融合的这种方式，造成一种事实上的统一，就是你也离不开我，我也离不开你。
但是呢，他又不是以武力的方式强行的统一。这是中共过去一直他想这么做的吗？就是说这个是合同吗？这个其实我觉得是王沪宁的一个做法。王沪宁他一直在讲两岸融合，所谓两岸融合的话，就是你中有我，我中有你。现在我觉得中美也有一点点这种感觉，就是说现在中美要脱钩的话是非常非常困难的。你看那个就是前2天，就是华盛顿邮报有一个报道，说是这个美国现在打这个伊朗。把这个武器基本上都耗尽了嘛，就爱国者导弹，比如耗掉了50%，什么萨德耗掉了85%什么之类，反正看起来非常非常可怕。但是呢，你要补充的话呢，洛希德马丁公司生产1枚导弹大概需要24个月的时间，然后1年的话大概能生产600枚。美国现在已经干掉了，发出去2000枚了，所以你要想补货就是现在开始不打了，你要想把这个货补齐了之后，也得需要大概3年的时间。那如果你要是台海发生战争的话，对美国来说，那这可能1-2个星期之内，美国的武器就没有了。所以现在，但是呢，就是说，如果你要生产武器的话，你生产这些导弹，你就得用中国的稀土。也就是说，我们可以想象，如果真的台海开战的话，美国1个礼拜把导弹都打光了，然后你再跟中共打，你导弹生产的话，你还得跟中共买稀土，这是一个非常可怕的一个场景。这是美国现在的困境。当然，习近平这边的困境，刚才唐青也说了，就是他没有他可以信任的将领，还不是说没有指挥系统，就是说我真的有一个打仗很厉害的将军，我要把枪交给他，我要把这个指挥权授权给他。这个家伙如果打赢了台湾的话，回来一定叛乱。因为他的这个声望太高了嘛，他回来之后一定会有习近平赶下台，所以说不定他不打台湾了。对，走到一半黄袍加身，对，跨过卢比孔河就直接回来了。是对你刚才讲到的那个这个问题，就是说这个美国的武器打没了，当然川普白宫马上有回应了，就说这个我们的武器很充足，他有明确的回应。所以呢，这里面有一个问题，就是说现在中共确实就是中国古代的兵法是不战而屈人之兵，这是上策。对。那么呢，王沪宁当然，王沪宁不是这种什么上策呢，他的这个做法就是要像您的那个有个影片介绍到是以美国来治美国。对对，就台湾也是，他要用台湾来，就是说台湾人民他内部说我要去统一，他是想要。他那个统战招数就是这样，他对蓝营的这个招拢的招数就是这样，把台湾搞得非常乱，对，他把美国也搞得非常乱，所以美国内部的一些，就是美国内部真的，我看好多媒体的报道，他简直就是把川普骂得一塌糊涂，包括中文媒体、西方就是左派媒体是吧？川普自己白宫的，川普自己也说自己已经公开说了，是中共在上一次这个大选的时候，他去收买一些美国的记者，然后让那些记者写对川普不利的话。对，就不让川普当选，对吧？还有票想要作假等等这些，就是说他通过这种来操控，包括台湾也是，他一直想操控台湾的选举，选他想要的人。如果他想要的人上去了以后，跟他配合，然后两岸统一，那他可能是这种，就是说比打仗这种风险小很多的这种办法。中共一直玩这种，对，包括他在国共战争当中也是通过间谍，通过等等这些把蒋介石。这个蒋介石身边全是他的间谍，对，你说这怎么打？就是说，我看到这个，我就觉得，这个70年前国民党犯的错误，怎么现在还在犯呢？就是说，你可以很明显在这个国民党这个党主席的选举，郑丽文，就是说，因为很明显就是说，这次选举和上次选举，有一个人是指标性的，这个人叫张亚中。他是所谓孙文学校的校长。张亚中在上次选举的时候，他当时和朱立伦最后相当于1对1，他的声望是冲得非常高的。他的路线和我们现在看到郑丽文路线是基本一致的，就他的就是票数是很高，因为朱立伦当时是这个新北市市长，又是国民党主席，所以他本身是有一定基本盘的。但是就算这样，当时赢张亚中也是赢得很艰难的。然后到这次选举的时候，张亚中的票数突然就一下降得非常低。就是说，如果你真的是支持一个人的话，你4年前支持他，你现在很有可能也会支持他。你当然可能会有一定的变化。我就以川普为例，川普当时4年前输掉大选，然后再选总统的时候，他其实4年间全部都是负面的声量。然后再选总统的时候，之前投他的人还是出来投他。但张亚中，国民党党主席选举不是这样。张亚中后来在选举的时候，我记得他得票数只有个位数，然后郑丽文反而就是冲到了这个第1位。当然。包括我们看到这个赵少康也站出来说，指责当时国民党大选背后其实他就是说有外国势力这个介入的影子，所以郑丽文得那么多票，就其实说白了，就张亚中
少的那些票就全部灌给了郑丽文。为什么张亚中突然少了这么多票，郑丽文多了这么多票？很明显是背后有人推动这个事情。就是说，那4年前的时候，可能张亚中代表一些人的这个意志或者势力，那4年之后，那现在是郑丽文可能站在一个就是就对方认为更合适的一个位置。你觉得是因为钱，是因为媒体吗？还是因为什么？就是中共啊，就中共。但中共是具体的方法是用钱，就是比如说帮他打选战呢，还是说用媒体来就是抬高郑丽文的这种形象？我觉得媒体是很重要的，也就是说你有没有机会在一些比如说中天啊或者其他的位置上去发声？对，这是就是说你有发声，有足够的声量。如果所有媒体都围绕着你这几个人去做的话，你自然就获得声量。对，然后你的声音就会传出去。然后本身郑丽文又和张亚中的路线是比较一致，郑丽文更年轻，然后他本身给人感觉又更加干烈，所以很容易的就把张亚中的票给吸过来。那张亚中的曝光度越来越低，那他当然就得不到他原本属于同样这一个基本盘的票，就全跑到郑丽文这儿了。这个曝光量也挺重要的哈，就是有的时候像川普，虽然都是负面新闻，但是它曝光量特别高。是对，所以这个我看台湾很多时政节目分析，就是说他有的时候这个负面声量对于他来说可能也有一定的就好处，就是他至少知名度提升。我觉得呢，就是说在美国跟台湾不一样，因为台湾是同种同文，所以它影响老百姓是更容易影响。对，而且它的渗透，它的那个背后的特务在里头渗透，在企业当中的运作这些，它都可以很容易把票。他可以抓过来，但是在美国，毕竟他是外国人呐、外国人他天然的有一种抵抗那种中共的那种情绪，所以呢，为什么美国现在越搞然后越反共，越搞越反共？所以在台湾不一样，台湾他通过这种，我觉得中共王沪宁那一套更容易如鱼得水的在里边得逞，但是美国呢，当然也有一部分是得逞的，但是呢，他还是收买起来比较难。对。中共其实，在台湾和美国，它的就是目标和策略有些不同。台湾因为它是第一线，就是它，就是想要去以各种方式去统一台湾。因为我其实思考过这个问题，就是台湾我们可以借鉴乌克兰，因为是非常类似的，就是说，乌克兰和俄罗斯本身是有很多文化上的这个相通的地方，而且很多人就是说，很多亲人我看到很多说他虽然乌克兰出生，但他家里有很多亲人在俄罗斯，就包括谢尔斯基，就是乌克兰这个总司令谢尔斯基，他的家人也在俄罗斯，就是说这两个你可以说是兄弟国家。类似的在台湾也是这样，就是说我碰到包括我自己，就是网上的很多亲人，就是在台湾，因为当时国共内战的关系。但是现在可能就是早就没有联系，但是我知道，比如说我这个爷爷辈或者奶奶辈，他们的兄弟的有些人就到台湾去了，然后在台湾留下来了，所以在文化上是很相近。但是我说到这个，就是说什么，对于俄罗斯来说，当然就是武力，我们可以看到现在这场战争打成现在可以说是失败的，但在这之前，其实普京策划了很长时间，当时他这个 SBU 就是他这个情报局。专门有一个部门，专门是针对乌克兰问题，就是花大量的钱，这你所有东西都需要钱去扶植像亚努科维奇一些政坛的人物，包括一些媒体人物，就是希望就是说我能够在和平的环境下去统一，不管通过公投的方式，或者从文化渗透的方式。那台湾其实面临的也是类似的这些问题。乌克兰这个乌东四州这块是属于俄语区是吧？对，乌东四州都算俄语区，包括甚至像南部这个赫尔松地区，它可能俄语有60%，乌东的话比例更高，可能到80%到90%。对，所以存在这些文化上的这些问题。但是，就回到俄乌战争，我们可以看到，就是说，普京发动这场战争到目前为止，他肯定是后悔的，完全没有达到他的所想要达到的这个效果。就是说，2014年当时俄罗斯攻占克里米亚，通过各种方式。从结果上来说是成功的，但是这场战争打到现在，俄罗斯军事上可以说是输的是底裤都没有了。现在连圣彼得堡、莫斯科等地方也是频繁遭到这个空袭。所以我认为，回到台湾这个，我认为对于目前习近平来说，可能在内忧外患的情况下，可能武统已经不是他的这个第一选项了。不是，对。而且我觉得现在就是美国现在在伊朗这边打的。我觉得可以说是很丢脸。我觉得伊朗的那个像阿拉格齐啊，像这个加里巴夫昨天发那推文都是很嚣张，
昨天有一个消息，我不知道这是不是真的，反正就感觉好像美国要，你看到了吗？叫 ramp off， 就是说要准备要找一个体面的方式能够从伊朗抽身。这个其实我觉得给全世界送一个非常糟糕的信号，就是美国现在已经控制不了局面了。就是如果你连伊朗都不能拿下的话，那么你怎么去控制中共？怎么去遏制其他别的，包括像俄罗斯这样的国家？所以我觉得在这种情况下，日本可能会，我认为会迅速崛起成为亚洲的一个军事强大的国家，非常强大的国家。但是就是说日本在这个武器生产这方面的话，能不能够跟得上？它的制造业能不能够跟得上？美国现在不是没有科技，美国现在是没有生产能力。就它的那些武器很先进，但是它生产不出来，就像那爱国者导弹一样，它生产不出来。对伊朗这个问题，我刚才看到你那个呢，我还有另外一个观察点，就是说呢，因为像这个民主自由社会呢，它跟这个中共这个政权它是不一样的，跟伊朗政权也是不一样的。所以川普在对付他的时候呢，一开始是几次是武力制胜，他就打。他把你的核设施炸掉啊，或者什么，他一开始武力把你给全部高层全部炸没了，大家都觉得很解气那边也打怕了，那个也吓得要死。但是等到后面，川普就犹豫了。川普因为国内有他的中期选举的压力，就你不能死太多人，那个左派都在攻击你，然后再加上川普确实本身，川普也是一个，他是一个有讲道义的人，他几次他说停止，他就说停止那个。暂时停止那个攻击呢，他就是伊朗那边说，嘿，我要跟你谈判了。那川普说为了人民的福祉，为了世界的和平，为了不要死那么多人，他尤其是不要死那么多人，他好多次都是这么说。然后我暂停后等。那么这个一暂停，确实从伊朗跟中共那种政权来说，你看，你知道吧？你不敢打了吧？你没戏了吧？你反来覆去的那个，所以这个事情现在卡就卡在这里。但是川普当然也留了一手，他说。如果你再不怎么样，我要最后的雷霆猛击要把你打得如何，所以这个事情我觉得还在观看的一个过程当中。我觉得伊朗现在呢，它有一个就是非常明确的策略，就是只要你打我，我就打其他别的海湾国家，然后我要把他不是说要把整个海湾地域都炸回到17时代，对，拖下水。而像沙特阿拉伯，它本来已经有80%几的这个导弹，现在都被。85%的导弹现在都就是拦截导弹都已经耗尽了，2800枚的库存还剩400枚，还剩400枚。对，所以说他现在已经没有办法就是如果再打的话，沙特、什么卡塔尔、科威特，像这些国家的话，巴林都会被打得很惨，美军基地也会被打得很惨。所以我觉得川普现在有点投鼠忌器。但是伊朗还有多少库存呢？不知道。现在伊朗不知道，我看到报道说，伊朗写信给中共说要100个什么歼十导弹什么之类的这种匿名报道。对，他有那个去采购这个7000万美元的差不多的对400枚的这个歼十导弹要送过去。防空武器。对，但是就是说这个中东地区我们可以看到，就是说台湾问题虽然是整个亚太问题，但它其实牵扯到很多方面，就像我刚刚提到，牵扯到伊朗、中东，牵扯到这个乌克兰和。这个俄罗斯，所以是全球的这个焦点。就是我想问一下两位，就是说，您觉得在未来1-2年内，台海发动战事真的武统台湾的这种可能性，到底有多少？我觉得基本没有。前2天陆克文说是2028年有可能会是一个时间点，就是澳大利亚总理不是他们一直往后推，一开始说2026，后来是2027，现在是2028，就是对的非常对，就是感觉这是2028开始洛杉矶奥运会了，他们是在挑奥运会的时间。对，就是他们好像是总觉得下不了去，但是我觉得就是说台湾跟伊朗有一个很大的不一样，就是川普当时。确实低估了伊朗抵抗的决心，因为这个政权它不是一个世俗政权，它是一个神权政权，所以呢，他的这个老百姓，可能是在这个宗教方面对基督教国家本来就很反感，然后呢，其实波斯帝国也有一种民族主义的情节，所以就是当他们受到攻击的时候，他们的抵抗的韧性就比较大，因为他们按照他们的什叶派的说法，就是世界大乱才是。就是这个真主在回归的时候，所以他们觉得乱正好，这就是应了当时的预言了。所以吃苦没关系，我们就等着这个他们的真主回来。所以我觉得台湾也好，或者委内瑞拉也好，之所以就是如果你要真的动用强大的武力的话，可能会压垮敌人抵抗的意志。这一点我觉得跟伊朗是没有办法比的。常青，您觉得呢？就是台海局势未来2年会怎么变化？我觉得这个很难预测，就是说。
按照常理来判断呢，确实就是这种情况下内忧外困啊，中共作为习近平来讲，他是不应该去打台湾的。正常的思维是这样一个思维。但是呢，大家都知道这个独裁政权呢，它是不一样的思维。就是拜登当总统的时候也讲过，就是坏人到了困难的时候，他就会干坏事。那他是只针对中国说的。那习近平真的到了孤注一掷的时候，他也可能为了挽救政权或者挽救什么东西，他可能会孤注一掷的做出一些什么特殊的举动，因为他的那个整个这个信息系统，整个系统都是跟别人不一样的，因为他下面的那些官员给他汇报情报啊等等这些，他是有挑选性的，或者是这个里面出了什么乱子，他说可以打了没问题，打了会怎么样，他给你就像中共的那个黑白颠倒的宣传，我们都可以看到，中共宣传那个我的科技我是世界第一啊，美国没什么样，但是呢，川普真的制裁什么中兴啊、华为啊，马上他就不行了。所以呢，但是他国内的宣传，我们明面上都能看到这个。那么他内部的这种情报系统，它是怎么样的？他会不会也是这种给习近平误导性的情报？然后习近平就下了个错误的决定去打台湾，这是有可能的。就是说，就是说，从常理上来说，中共现在不具备打台湾条件，但是就像普京一样，就是说他可能得到一些错误的情报、错误的分析。然后得出打台湾的这个结论，就像当年隋炀帝一样，就是说报喜不报忧，对不对？三征高丽，对，三征高丽，然后最后就拖垮了这个国家。当然存在这种可能性。对，既然说到高丽，我们就要提一下我们这个节目的这个赞助商，也是来自于高丽，也就是韩国的这个黑参，它是9蒸9曝，然后6年生的黑参，然后我们看到这个是特级黑参啊，它看起来整个根茎是非常饱满的，然后有蜂蜜，浸润过，所以它是有很浓重的参味，然后还有一股淡淡的甜味。然后它其实有不同的产品啊，有这个原参，然后也有这个口服液。然后各位观众朋友如果感兴趣的话，可以用我们的这个折扣码去它的官网去看一下。你有没有什么想买的这个产品？对，我听说这个一整根参，这个是比较少见的，就是很难把它这样一整根保存下来，人家都是切碎的。所以这种是比较昂贵的，这种比较品质比较高，比较。但这种黑参的话，它不上火，就是吃完之后，它去掉酵母，对，而且吸收起来也好，也容易一些。对，这个其实亚洲人或者是这个中国人、韩国人拿来就自己吃或者送礼都挺不错。因为我有时候去这个 H Mart 看 H Mart， 就外面它也有卖一些就不同品牌的这些就韩国的一些这个黑参啊，就韩国人是比较喜欢这个，对。所以还是回到这个台湾问题，就是说，就是从澎湖海战它本身是一个电影，但是这个电影背后可能有很多这个更深的这个政治含义。就关于武统台湾这个问题，其实中国、美国包括全世界各地的专家已经聊了很多遍了。我个人的观点是，武统台湾对于现在这个中共来说是不太现实的。最主要的问题其实是中共内部的矛盾，就是习近平，我们现在可以看到他整个军队，基本上是指挥层是已经瓦解，就是上将，而且最重要的是这个张又侠、刘振立，包括苗华，他们最终的处理结果还没有出来。也就是说他背后还在角力，因为张又侠其实从出事到现在已经大半年过去了。就是说你总有一点风声或者传说，到现在为止还没有，就说明这个事情还在进行中。军队这个，而且习近平对军队这种清洗，我们当然里面有几派人存在，就是说一定会造成习近平和军队之间的这种不信任。习近平是不相信军队的，军队也是不相信习近平的。在这种情况下，你是没有办法打仗的。你放在古代，你一个皇帝，你如果不相信这个军队的话，你根本不敢把这个军队放出去打仗。我觉得就是说，古代呢，就是说这个中军呢，还是深入人心的，就大家还是认可。就是对国军应该忠诚。对，但是共产党它是一个黑帮政权。过去为什么中国古代这种中军，是因为它有这个大家是相信天命的，就是说这个人你当皇帝是你的命里边定下来的，就是天选之人，所以你就当皇帝，这是你的合法性，对，来自于上天，这是你的合法性的来源。对，但是呢，共产党没有这个东西。共产党其实就是就像当年王震讲的，就是什么江山是什么2000万颗人头打下来的，说要想抢我们的江山，拿2000万颗人头来换。那如果是你可以用2000万颗人头去抢江山的话，那我为什么不能抢你的江山？如果只是看谁的这个军事实力强大的话，拳头硬的话，就可以得
权力的话，那习近平一旦真的把军队交给某一个人去指挥的话，他真的可能会调转枪口。你知道当年邓小平啊，他当时在那个64的时候镇压，你想天安门都是那些学生嘛，手无寸铁，然后都是工人之类的，派1万军队足以解决所有的问题。但邓小平当时派了30万野战军，为什么派30万野战军呢？他就是让任何一支野战军都觉得另外29支，如果我反叛的话，他们可能会把我干掉。所以在这种互相监视、人人害怕的情况下，大家这么开始往前走。也就是说，邓小平那个时候以他当时的权威，他都不敢保证说他能够镇得住军队。但现在的话，我觉得就习近平更不要指望就是能够镇住一支军队了。对，讲到那个张玉霞这个案子哈，因为我看到我做编辑嘛，看到一个八卦的消息，当然没有我不敢报了，但是呢，我觉得很有意思，就是说有一个消息呢，它是内部消息哈，那很可能是八卦。内部消息呢，就是说呢，这个张玉霞，习近平查来查去，发现张玉霞没有叛变他的这个迹象，没有。然后呢，那就骑虎难下了，因为他抓他就是说，这个有一条很重要的前所未有的一条，就是说严重践踏军委主席负责制。说白了就是说他要干掉习近平嘛，就是军委主席嘛，他要践踏军委主席，那就是架在他上面。那现在查来查去查不到这个明确的证据，查不到证据那怎么办？你已经抓了，所以现在所以张玉霞的案就一直捂在那边。所以当然这是国内传来的一个，但是我也不知道这可信度，就是所以他这个中国的这个政治的局势哈，就是很诡异的，就是从这个我觉得可见一斑。中国其实红二代他们有一种心理，就是说他们对于这个最高领导人的话，他们是有点不在意的，因为他反正觉得说 OK， 反正是当年他们的父辈一块打的江山嘛，所以他们原来父辈都是大家在一起并肩战斗的战友。对，所以呢，那个富二代就是这个就是红二代这批人的话，他们可能会去。就是对执政者会有一些不加任何顾忌的这种指责，或者是嘲笑，包括当时江泽民在的时候，当时也是就是这个很多人在嘲笑他嘛。那我觉得这个张耀霞，我觉得你要说他真的要谋反的话，我真的是不太觉得这个是一个可行的道路。但是他对习近平不敬，嘲笑习近平，我觉得这个是非常有可能。但不管怎么说，现在就中共内部的这个权力斗争，确实比很多外界人想象来的都更加严重。而这种内斗一定会限制中共这个政体就对外不管侵略也好，还是扩张也好的步伐。所以不管怎么说，在未来的短时间内，我个人还是觉得台湾是相对比较安全。那不知道各位观众朋友大家怎么看？您觉得这个《澎湖海战》这个电影，它为什么一而再再而三的推迟上映？中共对台湾的政策是否发生了变化呢？欢迎大家留言，我们下期节目再会，拜拜。